秋冬早晚温差大，一不小心就容易措手不及，被寒风入侵，甚至会导致感冒，也会让过敏性鼻炎发作，打喷嚏、鼻涕直流，还有鼻塞等症状，上气不接下气，很不舒服。中医师提醒，平常千万不要喝冷饮。而在今天的健康多一帖，中医师要提供一帖汤方，润润肺，缓解鼻子不适。它就是最夯的一个一品风散。其实一品风散确实有它很大的一个妙用存在。那一品风散它的组成也很简单，就是黄芪、白术、防风。那黄芪我们之前讲了，它能够增强我们的免疫机能，强化我们的抵抗力，又能够让我们的毛细孔收缩功能比较紧实。那白术呢，我们知道它能够燥湿，补鼻和中。那防风它能够祛风血之表，它本身在药物里面的一个记载是祛风胜湿的一个药。这一帖玉屏风散养生汤方主要的药材有黄芪，具有补气、增强人体免疫系统的功效；白术能补脾益气，防风能镇痛解热、祛风寒。这3种药方组成的汤品来饮用，对于气虚、容易感冒、鼻炎的人是可以长期来作为保养之用。另外，中医师也提供了穴位按摩方式，缓解鼻炎不适。我们的这个两翼叫做两翼，就是刚好在眼睑颞眼睑的下方，我们往上稍微挤压，往上稍微挤压。因为这个里面它本身有一个鼻裂管的一个地方，但是我们不要太用力，我们稍微挤压摩擦，摩擦稍微挤压摩擦，让它的那个鼻裂管比较通畅，那眼睛也会比较舒服一点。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比较常见到的所谓的合谷穴，就在2个就在我们的拇指跟食指的交界的所谓的虎口的地方，所谓虎口这个地方，那我们给它按压，给它按压，往这个奇峰的地方往内挤压，往内挤压，有点痛，有点痛，所以当你的鼻子右边比较塞的时候，我们就捏左边，我们就捏左边。那你左边比较塞的时候，我们把它捏右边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稍微缓解。用指尖按摩鼻翼两侧的迎香穴，左右一起刺激比较有效，增强鼻腔黏膜免疫功能，或是按摩合谷穴也能够帮助鼻子畅通。按摩1分钟后，记得喝杯热开水。有感冒、鼻塞的人，3不5时就可以做做看。好的，我们回到现场呢，我们刚刚看到健康多一点的，由中医师跟大家来介绍一些养生汤方，还有包括呢按摩穴位呢，能够缓解我们的鼻子上的不舒服。希望呢今天的节目呢能够提供大家有关于鼻子方面的一些资讯，提供给大家。那也非常感谢大家来收看我们健康9点，那也非常欢迎呢大家下礼拜同一时间来继续收看，谢谢。最在地的吃喝玩乐，尽在 Mart 爱高雄。